哎，也没打进，也没叫到。嗯，好球，应该是所有的红球都做住了。这个球还是打得太冒险了，看来史蒂文斯对于这个3-8的比分啊，看来确实信心不太足了，已经打得没有那么严谨。左上角的底带很直啊，底杆拉回来。16. 把白球稍稍往前走一点点。17. 嗯，叫红牛队最下面那一颗，还是同样啊，这个叫这颗球留一个白球向上角度。哎，先选择了叫上方的中袋。粉球上方那颗，哦，这个角度比较大，直接做球是做不了了。高杆来 K 球，哎，哎，好球啊！好球，嗯，还是选择了轻 K 啊。但是不想把这个红球队给打得太散，不想让红球往上跑太多。也不是啊，肯定还是因为这个可以去这么选择嘛，去 K 完了先叫下面的球。这也是小刀子拿肉的感觉啊，嗯。一点一点的割这个红牛队。好像两颗都是有下。41. 嗯，六颗红球，六颗黑球啊！哎哎呀，中袋还能不能有？48. 啊，另外这球打完之后，这脚都抬起来了，想再过去踹一下，怎么会没散开？不敢冒险。也是看到这颗球啊，啊，想去尝试吗？应该会去打啊，这颗球确实有下，而且现在问题都是黑球啊，还嗯，有147的可能啊。太诱人了。好球！
这个如果大家注意的话，这摄像师是比奥沙雷文先发现的这颗球。对，还真是啊。这杆难度还在于出杆之后马上就得缩回来。对 ，56。哦，看看啊，冲击147。57。难度确实挺大啊。嗯。一颗红球在边库，绿球也在边库。所以嘛，现在看应该是14颗黑，还是难度不大，对于奥沙利文来说啊。哎呦！啊！刚才肖正真不错。光想这个幺四七了，没想到先把比赛赢下来。中弹。One.